大家可以看到呢，我这边呢两边棒子都没有东西的，但是很神奇的，换一下呢就可以看到呢有一个钱啊在这里，然后我们把它收在口袋，好，又没有，又可以再变一个钱，为什么这么神奇呢？啊，那、啊、没有，对不对？又换一下，又变一个有，其实很简单啊，假装把它讲两张叠在一起，这是白的叠在老 K 上面，然后再叠，然后呢弹两下啊，就说它褪色了，褪色，然后呢就把它打开，对，再弹一下把它打开，来，我们阿杰来试一下，来，两张一起叠。对，轻轻敲一下，对，慢慢打开，慢慢打开，一张张拿出来，对，对，探一下打开，哎，啊，厉害，好，再来，对，轻轻一敲，哎，好，哎，打开，对，一，二，哎，这张呢，啊，阿杰才刚刚学的，马上都会玩，那要注意到，这样打开，对不对？给人家看，啊，然后说，哎，拿去检查。对不对？拿去检查，对不对？啊，然后收回来，然后呢？你说要变回来又可以啊，偷偷摇一下，摇一下，其实把这四张摇过来，反过来，然后你说赌神错牌，去，拍上下，它就回来了，啊，然后再给人家看两三张，不要再看了。这个呢，可以当这个撑纸的啊魔术，可以告诉他啊，告导他呢，就是红黄绿啊，红黄绿，后面要是红黄绿。记住啊，红色的时候呢，啊，他不要走过马路，啊，一定要等这个绿色才可以过马路，两边都是。然后呢，最后呢，我们呢才可以变黄色，黄色就可以准备过马路啊。记住，红绿灯很神奇的魔术，其实它是这样玩的。当然呢，啊。这是帮我们呢做一个节目啊，这是我们是这个电视台的啊，做一个魔术的节目啊，对，魔术啊，你会讲国语吗？啊，还可以。哎，好，谢谢你，帮帮忙的没关系，我们这个摄影机就在这边啊啊，跟我们观众挥手，哎，谢谢，你贵姓啊？啊，我姓曾。曾哦，姓曾啊，好，谢谢。不介意我变一套魔术给你看吗？啊，现在过年嘛，对不对？过年大家都喜欢变钱，你相不相信我会变钱？相不相信？那你先变给我看一下吗？好，那跟你拿100块或者1000块呢，以为我骗你钱，你有没有10块或者20块借我用一下可以吗？对，啊，骗你只是10块嘛，对不对？不可能，我们啊，安迪老师会骗钱嘛，对不对？啊 ，OK， 好，这个可以吗？对，这个可以。好，这个是10块，对不对？10块，啊，我们呢要变什么呢？我们把它讲，折一折，摇三下，啊，1、2、3，啊，变多少？哎。对，变这个港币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可以检查一下。这个是怎么变的？啊，这个是魔法嘛。